好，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阿文哥。那紧接着来为大家介绍的客家流行歌就是黄连玉唱的《天光》哈，这是他自己作词作曲男生版，他自己演唱的。我现在倒带一下哈。我们前面已经介绍过女生版的苏配的，那这个是男生版的。那歌词的部分，如果讲比较细的意思，再去参照一下那个前面那个影片啊。那我这边就只是做歌词的发音的重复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如果比较重要的，我再做一点点解释。天芒公关路出阳关，这边讲天芒公关路出阳关啊，天还未亮，还没有亮啊，赶路去出乡关啊，乡下的乡，关卡的关，就出我们这个乡镇。爱读灯景上路，爱读灯景上路，京城啊，京城四少那个京城啊，京城景上路。啊，我还是介绍一点意思好了，然后如果说刚好看到这个段影片的朋友们，这样比较清楚。违就是违背，亚哀就是父母，心意坚，他的意志很坚定的，心意坚啊。那他的心里就有一种感受，好像对不起父母，所以他这边就唱说：原谅不好字啊，原谅不孝的孩子啊。天亮时节秋意浓啊，这句话很漂亮哈。天亮时节秋意浓，天凉时节就是天气凉的那个季节哈，就是秋天嘛。天亮时节秋意浓，秋天的感觉很浓了。归路的曲花香，归路的曲花香啊，满路归路的就是沿路满路，整条路上都是菊花菊花啊，这边是入声字菊花香，很香。归路的菊花香啊。我唔惊嘅天暗雾，我不怕天很黑，雾就是黑。就惊怕等冇天光，猪惊怕就只怕只怕等不到天亮，猪惊怕等唔到天光。流啊流过河巴给水，他就在形容河上的河里面的水，像流啊流过去了。哦，他这边是唱啊哈，那另外一个女生唱的苏佩唱的是呀，流啊流过河巴给水，这边讲的河巴是大一点的河流哈，就客家人称为大一点的河叫做河巴，河巴给水就河里面的水。水啊，大江一去不复返，流过去的不会回头，莫转头，不回头不转头了。匆匆过一生，匆匆爱一次。匆匆过一生，匆匆的过了一生，匆匆过，匆匆爱一次，匆匆的爱了一次啊，谈了一次恋爱。又何必痴痴等天光？又何必痴痴等天光？啊，何必痴痴的等天光？哎，这个其实有点双关啊，有点像形容那个男生在喜欢一个女生的感觉，也有可能啊。不要只爱了一次，不要痴痴的等天亮了哈。这是我的我体会的哈。猪唔惊给天暗午，就不怕那个天很黑哦。哦，不怕天黑。猪唔惊给前路难行，也不怕啊。猪唔怕，猪唔惊，
就不怕啊，就不怕前路难行，不怕前面的路很难走，行就是走。月娘月娘来为爱来为我走公路，照亮前面的路啊，走公路。一步一步脚步实，一步一步脚步很踏实。天明时就是天快要亮的时候，天明时，雁逢远方，锦上添啊，远方那个大城市出现了，朦朦胧胧出现了。天明时，雁逢锦上添。用一的披头发香，用一的披头发香，用一的是蝴蝶，披头闻到了发香花香。咱一个比天台人呀子一个，咱一个比展翼高飞，比就是飞哈，展一翅膀哈，展一个比。天台天很大，人呀之一个，人的志气也很高。展一个比天台人呀之一个。啊，这句它连在一起唱会比较不容易唱，要注意哈。展一个比天台人呀之一个。观音保佑平安归，观音保佑平安归啊！这边强调一下，观音啊，不是观音哈，观哈跟那个统观啊不一样，观音啊就是观世音菩萨的观音，保佑平安归就是回来啊，归来啊归。那这个黄连玉自己本身唱这个，他感觉比较特别哦，有点像，心里有点灰灰的，感觉到出外去打拼，有点对不起父母那种感觉。然后，流啊流过河巴给水，后面是副歌，我就直接朗读了，流去莫转头。匆匆过一生，匆匆过一生，匆匆爱一次，匆匆爱一次，又何必痴痴等天光？又何必痴痴等天光？就唔惊嘅天暗雾，就唔惊嘅天暗雾。就唔惊嘅前路难行。雁娘来为爱走公路，一步一步脚步实。要注意啊，我们客家话是啊，是不卷舌的哈，是。天明时雁逢锦上添，天明时雁逢锦上添。用一个披头发香，用一个披头发香。咱一个比，咱一个比天台人呀之一个。天台人呀之一个。观音保佑平安归，咱一个比天台人呀之一个，观音保佑平安归。好，以上这首就是黄连玉自己唱的《天光》。
以上的说明是由新世界团的 Steven 老师阿文狗为你解释。